湿地，这片仅占我国广袤国土5%的瑰宝，在水源涵养、气候调节上具有不可替代的作用。当我们把目光转向海拔1000米之上的崇山峻岭，湿地依然守护着生命。这是众多鸟类繁衍生息的舞台，孕育着无尽的奥秘与生机。在青藏高原东部，海拔3480米的甘肃尕海泽刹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内，尕海，甘南地区最大的淡水湖，镶嵌在草原与湿地之间。尕海以其得天独厚的生态环境，成为众多鸟类繁衍生息的天堂。一种体态优美的鸟类也被这里吸引。大天鹅，它们是鸟类中忠贞的模范。一夫一妻是他们婚姻的信条。在求偶过程中，双方会学习模仿对方的动作，如同镜子的内外。它们轻轻碰着鸟喙，脑袋挨在一起，拼成一个爱心的形状。一旦结成配偶，大天鹅夫妇总是形影不离。它们原本是尕海湿地的冬候鸟，但是在漫长而寒冷的冬季结束后，它们并未离开，反而决定留下来繁衍后代。作为筑巢地的牛轭湖，水位时涨时落，多变的湿度与温度影响到了鸟蛋的孵化。这对大天鹅几年以来都没能成功孵化出后代，但这并没有影响到这对恩爱夫妇的感情，他们依然决定在尕海定居，仿佛这片小天地才是他们最后的归宿。除了湖中的悠然身影，天空中的主角也悄然登场。玉带海雕，作为尕海天空的霸主，它拥有一个炫酷的发型，如同一顶王冠，彰显着它的威严。从容不迫的耐心，以及较之人类敏锐得多的视力，是它们称霸天空的关键因素。相较于孔武有力的玉带海雕，黑鸢如同谦逊从容的绅士，它是猛禽中比较温柔的种类。头部小巧，颈部粗短，黑鸢高超的飞行技巧，强悍的捕食能力和力量，让它们在生态系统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青海湖国家级自然保护区，海拔3196米，这里有着我国面积最大的内陆咸水湖青海湖，广袤的湿地吸引了超过1万只鸬鹚停留。普通鸬鹚俗称黑鱼郎。李时珍曰：“岸运输，鸬与鹚并黑也。此鸟色深黑，故名。”普通鸬鹚擅长游泳和潜水，常常以小群活动。它们如同游泳健将，身姿矫健灵活，激起层层浪花。它们如同一条条小舟，在万顷的碧波中游弋。普通鸬鹚无法分泌出防水的油脂，用来涂抹羽毛。每天中午，阳光照耀在水边的岩石上时，总能见到满载而归的普通鸬鹚展开翅膀，在阳光下晾晒它们湿漉漉的羽翼。青藏高原北部
甘肃与青海交界处的甘肃大苏干湖省级候鸟自然保护区，海拔2700米，是众多候鸟迁徙的中转站。大白鹭全身洁白，繁殖期间肩背上长而直的分散状婚羽，如同一袭婚纱，梦幻洁白。通常，它们在高大的树上营巢，但是在苏干湖，因为没有树木，它们会选择芦苇丛作为建巢地。金黄的芦苇深处，几对白色身影正养育后代。凤头屁踢，头枕两侧的黑色羽毛向后延展，像是特意做了个狂放不羁的发型。它们正在捕捉各种水栖昆虫和小型鱼类，这是它们主要的食物来源。凤头屁踢的近亲，赶海的金角大王黑颈屁踢，实际上并不长角。所谓的金角，是它们在繁殖季节时，眼罩部分的羽毛延伸至额头，形成了类似角的外观。黄色素的缺少，造就了红宝石一样的眼睛。繁殖时节，黑颈屁踢父母在水面浮巢安家，雌鸟负责孵化，雄鸟则守卫在浮巢周围，赶走前来骚扰的其他黑颈屁踢。雏鸟破壳后又过了30天，它们与父母在体型上相差无几。雏鸟的绒羽并不防水，觅食时它们的父母负责下潜捕捉食物，它们只需要乖乖等待食物送到面前，饱餐一顿。父母为了后代的成长，殚精竭虑。戈壁荒岭中的一块翡翠，甘肃最大的农业灌溉水库，海拔1330米的双塔水库，位于发源于祁连山脉的疏勒河中游，是河西走廊上重要的绿洲之一。风力不断侵蚀山石，形成风蚀地貌，随后湖水注入，形成了独特的水上雅丹地貌。双塔水库不仅造福了农业，良好的生态环境也为水鸟提供了广袤的繁殖地。赤嘴潜鸭，俗称大红头，开阔的湖泊、河流、水库都能看到它们的身影。超过500只赤嘴潜鸭集群生活在这里，它们掠过水面，留下一串串细碎的足迹。无风水面琉璃华，惊起沙禽掠岸飞。在静谧的碧海蓝天中，鸟儿成为了一道亮丽灵动的风景线。它们在湿地中漫步，如同跳跃的音符。高原中的湖泊与湿地，是候鸟迁徙路上的生命驿站。守护这片家园，不仅是为了今天，更是为了让未来的每一只候鸟依然能找到归途。